啊，你要录到彩虹啊？彩虹你在哪？反正这里有隐隐约约有一条彩虹。哎，它现在下去。哎，好像有录到。我一样。拍照的感觉，拍照的感觉。2、1。等一下，把2个人都放在空中，然后那个确定好都在空中之后，你的手再靠近这，因为它轻轻在那边。所以不要看镜头。